甜呢？嘿嘿嘿，耶，到了 Costco。Monster Yoda， 哇哦！逛了一下 Costco，然后我们现在来到了 Costco 的面点区，尝鲜面包。嗨，朋友们，因为我的车雨刷器有一点不好了，所以我们现在要来挑一个雨刷，但是我们需要查一下我们车雨刷的型号。Let's go。陈田遇到了他的最爱西瓜，我要在所有的西瓜里面挑一个好的，乱挑法。甜甜呢？你来给大家说一下什么样的西瓜比较好呢？挑这个头很细的，然后要挑这个屁股的这个点很小的，然后要纹路清晰的，不能有这种，一定要这种纹路很清晰，要深，这样比较好。这是谁教你的呢？网上看的。呢？网上看的。哇哦！哇！喜欢吃素食的陈田。是你说要买的。OK。在众多素食里面，我选择了炒面。我对这样哪个好？Wait for ride. Right here. 绕了一圈，终于找到了入口，到路。甜甜和老虎，这是什么？为什么企鹅比老虎要更大呢？来，1、2、3，不动。哦。每次都这个小孩子在旁边，我就对了。没有，一点也不好看。耶，这只老虎太热了，所以它一直就泡在水里面。能看到它孤独的背影。耶，好孤独这一只，比刚刚那只狮子稍微好一点。而且这个 space 给它也不够啊。耶，太可怜了。拜拜，老虎。
小鹿，我被吓到了。那上面还有一只小熊猫，小熊猫很可爱的。拍了，我们发现了一只红嘴巴的，它上来了，它很凶哎，它直接把别人都赶走了。就在睡觉边睡边吃。在睡觉，他很安详，他睡得很开心。很有助于减脂哦，兄弟。
甜甜的幸运大转盘。Spin the wheel and turn conservation into actions. Protect nature. Protect nature. Yeah. Protect nature. Yes. Protect nature. 你来转一下。Are you ready? Go. 你们转个大的。Shop farmers markets. So we gotta do that. Let's do that. Did that. Let's do that tomorrow. We did that already. Okay. Bye. Yeah. We can do anything if you put a mind to it. Take your whole life, then you put a line through it.